原标题：二战时期，美国为什么不把原子弹投在东京？这里告诉你原因。有人问：二战时期，美国为什么不把原子弹投在东京？下面就来详细介绍一下其中的原因。原因包括以下三个方面：一、轰炸东京已经没有意义。事实上，美国早就轰炸过东京。